笑了分别心相真实，有无常短命显现白，无碍辩才常转法轮，为地先度解脱风出世热闹，执法清凉永洒无明，红烛大成润子众生，不善种子便功德天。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悲智印记。走入佛典经藏中，人都在寻找自己的道路，透过自己的因缘闻法行道，看尽每条路上不同的风景，为的是探索生命的意义，发展出属于我们自己慧命的地图。当我们身处于户外，一只蝴蝶飞过我们的身边，那样的轻盈，我们甚至感受不到它的存在。但一只南美洲热带雨林中的蝴蝶偶尔扇动几下翅膀，可能在两周之后引起美国德州的一场龙卷风。一只蝴蝶的影响力不容小觑，而一个人的影响力能够有多大呢？我们先来观赏一段影片的介绍。所有同人的生命，他只是在方师傅里面短暂的停留，但我能够为他们做的是什么？就是种下一个菩提种子。菩提种子在每个人的心田中等待时机萌芽。这位面包店老板方汉武就是那位把员工心中菩提种子唤醒的心灵园丁。今天的会议是为了一个到偏乡小学的慈善活动。活动前一天，方汉武还是向同仁们细细叮咛着活动的初衷。其实我们是要陪伴这些孩子，可以感受到这圣诞节那种欢乐。还有一点，也要我们所有的团队去学习到什么付出，去关心人。辛苦你。公司的同仁就觉得这种活动很有意义啊，所以说我们就是用自己的时间来做这种有益的事情，这样子。恭喜啦！师父洪敬杰口中的有意义的事情，就是所有同仁放弃休假，由副总吴启凯带领，一起在圣诞节前夕来到三地国小制作姜饼屋。这些大师傅们走出熟悉的烘焙坊和百货卖场，体会付出的快乐。手要拿这样子，好，这样四只手指头这样压下去，那就很好挤了。这样压下去，啊，这样。第一次来参与这个活动，但是我觉得今天跟小朋友他们的互动，我觉得蛮开心的，也看到小朋友他们的脸上都充满着欢乐。这个活动是很有意义，所以我会就是利用休假，也刚好可以参与这个活动。以前在工作上可能比较重点放在工作，你的员工就是应该要付出，你的员工就是应该要做。但后来发现说，其实每个人的心境，你可以让每个人过得更开心，每个人过得更好，其实你会发现
这些啊，都是你要的，自然都会来。一个企业要的是经营业绩，但一个人要的人生目标却不一定是钱，而是快乐。以前在外商公司上班的吴弃凯也认同老板方汉武的理念，人不是为公司赚钱的工具，或许在工作之外还应该留下一点什么。这一栋栋的姜饼屋凝聚了方师傅面包坊员工们的向心力，也启发了隐藏在他们心中的慈悲与快乐。一位企业家可以带动员工关怀社会，而这一份关怀让偏乡上百位小朋友在圣诞节前感受到温暖。一个人对其他人的影响力不可限量。而在屏东地区，也有丽香师姐与雅芳师姐在菩萨大招生的部分下了很大的功夫，让人人愿意发心走菩萨道。今天我们很高兴邀请到屏东地区慈济志工黄丽香师姐与郑雅芳师姐与我们一块儿来探索无量易经的智慧法语。丽香师姐您好。主持人好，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雅芳师姐好。嘉勋师姐好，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那我想一开始是不是邀请我们雅芳师姐哦，因为您是现在是户外组组长嘛，可以说是全面的要照顾在同一组里面多接引一些菩萨能够来发心立愿。那您在这个接引新发意的菩萨的部分，您都是用什么样的方法？这要分两个部分，一个部分是团队大家的凝聚力共识要有，就像丽香师姐当初她在推一人多菩萨这个活动的时候，她讲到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建构温馨的大家庭。是。那我们整个团队如果所有的组队员大家都是和和互协，那个很温馨，那自然而然，那这些组队员他一定会去邀志工进来，那邀进来的那个氛围让他觉得有家的感觉，那就比较容易就把这个志工给留下来。那另外就是说不是个人而已，团队每个人都有会员，也有亲朋好友，那他们大部分包括我自己，我们会去请他来看大爱台，因为我们大爱台上人说的法，包括我们志工的例行故事非常的多，那个是一个度众非常好的一个方法。然后另外就是说我们会请会众来参加读书会，还有包括我们像前两年的入金帐啊，还有我们岁末祝福，让他多参与的话，其实他自己就会有感受。哇，真的非常的用心哦，然后来启发每一位菩萨的心。那说到这个用心，然后启发别人心，应该要请丽香师姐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真的一人多菩萨，我们说起来很容易嘛，你一个人就影响很多人，就有很多的菩萨。可真正在执行上面的时候，哦，您是带着一个什么样的想法？然后甚至希望来借由一人多菩萨，真的能够布善种子，哦，遍功德田。您当初怎么样来规划，或者是怎么样来推动？那其实八八水灾的时候重创屏东，大家都记忆犹新哦，尤其是全球观众朋友，其实很多在各个的地方不是为屏东募心募款，就是在那个时候搭着高铁下来为屏东来清淤哦。那个时候其实我们感受非常非常的深刻哦，那个灾那么的大，可是人那么的少，所以让我们有一个很深的感触，真的要人间菩萨大大的招生。那第二年呢，我们又有入金帐，我们觉得说入金帐其实是真的可以带来平安吉祥，因为就是入金帐那一年我们躲过十二个台风，然后到了再过了一年，就是也就是2010年哦，就是有一个天平台风，气象预报说它会跟八八一样的大。那个时候其实屏东也大大的要办一个万人的祈福会，可是天平却来扰乱了，所以那个时候大家就有两个很深的期望哦，就是说这个祈福会其实对屏东未来的会务的推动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也很期望说透过祈福是真的可以把这个天平呢希望它没有灾，所以那个时候大家就是说要成就这样的事情，不是光讲而已哦，要大家重重的发愿哦。是。所以其实那个时候我们内心都有一个很深的愿，就是说这一次如果能够如我们的愿的话，我们真的要人间菩萨大大的招生。就果真是如愿，也因此展开了一人多菩萨的这样的一种恒持的运动。对。
然后其实那个时候一人多菩萨，其实我们知道透过大爱台的放送，很多人其实是很知道慈济，而且很乐意投入慈济来。可是第一个是管道，进来慈济的管道。第二个是他进到慈济来以后，他能够留得住吗？他能够继续持续发心吗？这是我们一直思考到的。那所以当刚刚雅芳师姐提到，我们当时的想法是认为说，人进到这个地方来能够留住，要有一个很温馨的慈济大家庭。是。好，那要经过这样一个大家庭，然后一不断的要去邀约，邀约进来以后，让他在这个地方感受大家庭的温暖，然后愿意再继续，然后以法来洗涤自己的身心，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步骤。那我们的方法跟步骤呢，我们大概就是觉得唯有法入心，法入心，才有办法去建构这样一个大家庭，就是透过熏法香，或是透过社区的读书会，是好，这样才有办法，就是持续的润智昌生哦。因为他不是一次来看到很感动，感动了以后后续的接引呢，这些行动呢都非常非常的重要。是，感谢两位师姐的分享。布善种子遍功德田，菩萨为了诱导众生，设下种种方便法门，就像在众生心中播下了一粒粒菩提种子，播种、灌溉、施肥、除草。等待时机因缘到来，菩提秧苗发芽茁壮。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欣赏一段 VCR。 待人的时候，我们这个就是要自己来自修，自己要修行，就是说我们的身口意有没有这个口，这个问题一定要好好修，而且是说我要度人以前，我在那天自己要自度啊，然后有没有，我才会去有法去度人家。自度而后度人，如果要能持续接引菩萨，就得先修炼自己。屏东慈济志工曾秋珍，为了让自己有法度，每天清晨来到慈济屏东分会熏法香，希望在法中把习气慢慢的熏掉，留下一身德香。我以前就是觉得说要赚很多钱，然后要用很好的东西，然后后来我熏完法香之后呢，那我已经改变我的想法。上人也有讲，即使你今天睡了100万的床，跟睡一个几千块的床，其实躺下去就只有7尺而已。人生的苦来自无明与贪欲，这份熏法香的收获让曾秋珍法喜充满，不只为了自己得清凉，他也试着将别人的烦恼用另一种方便法门浸润到周边的菩萨心中。萧宝龙与林秀芝这对夫妻，就是用读书会接引进来走菩萨道。哦，真的做得很苦哦。其实我进来那个慈济是来疗伤的。尊过菩萨。因为之前我家师兄负债，然后我心情会情绪上会很低落。进来读书会以后，认识很多师兄师姐，我的心都心开运转。林秀芝的丈夫萧宝龙过去是武专生，当初法还不入心，曾经对读书会兴趣缺缺，日子一久，萧宝龙渐渐看懂了，心也慢慢转了。以前我是武专的，我的脾气也不好啊，现在为什么变好？有看上人的开示，电视的开示啊，我看到金丝鱼，也才会领悟到的道理。如果没有领悟到的道理，你会产生你的不会 很感兴趣。跟我进来读书会，我觉得我们两个都有在共修，某一方面都改变很多，尤其是脾气。有法才有法度。萧宝龙在参加读书会后改变了恶习，让太太秀芝感到很欣慰。而秀芝自己也在读书会中学习原谅与放下的美德。现在的萧宝龙夫妻俩常常都会在读书会前提早到达，帮忙现场布置。心转了，力量就大了。现在的他们也能付出自己的力量，护持社区道场。别上名牌，进入菩萨行列。萧宝龙渐渐改变自己的不良习惯，并期许自己未来受证后要更加精进在菩萨道上。在屏东地区慈济志工推动一人多菩萨的愿力下，
像萧宝龙师兄夫妻俩的菩提种子在社区慢慢萌芽，志工们的接引与陪伴，与读书会法门的巧妙，都是菩萨大招生的关键。每个人的人生要能有法度，才能发挥更多力量，一生无量。影片中的宝龙师兄因为菩萨们持续的引领，开始改变了自己，也间接挽救了一个家庭。如同一片干燥已久的土地，需要慢慢的以水浸润，不间断的灌溉，才能够达到润滋的效果。就像传法不在深意多寡，而在于能够让人不间断的闻法行法。所以想接下来请教一下丽香师姐，在我们屏东地区推动一人多菩萨的时候，其实我相信你也有很多的妙法，甚至紧紧的扣住我们的法，然后去让更多人能够闻法而行法。那是不是跟我们来分享一下？其实我觉得说法入心，就是要透过不断的熏习哦，因为人的习气其实是非常的够重哦，就是没有办法，没有用法水不断的清洗是不没有办法去清除的，所以我就每天的熏法香，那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方法。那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方法，就是我们透过见习的课程，我们刚讲到宏住大乘哦，润滋苍生哦，这件事情它必须需要有很多很多的法，它必须需要持续不断的，才有办法达成这样的功能。所以我们去年就做一个大大的调整，我们就把这个见习课程呢改为心灵响应哦，就请了一些外地比较有就是投入很久，然后比较会表达的志工呢来分享。那像其实姐她在分享当中讲的，就是人跟人之间如果理讲多了，情就变薄了。是我们有一个外籍配偶，她听到这样的一句话，她就把它拿回到家里去运用。那因为其实一开始的时候跟家里的公婆也好，先生也好处得并不好，是，可是她用了这个法以后，落实在她的日常生活以后呢，就逐渐的她自己改变了，然后整个家庭的关系就改变了。其实这样的故事也还蛮多的哈。那甚至听了席曼妮师姐的分享，有很多人觉得说，一个公众人物哎，好，她都能够这样的克服万难，好，然后能够这样的付出，是，好，那像席曼妮的分享，就和让很多志工在听完以后呢，就决心说，她要开始跨出募款的那一步。所以其实这是一股很大的力量。那我们另外一个方法呢，其实也我们会透过这会务的推动过程当中呢，来让人法入心，法入心。像以前的玉佛在屏东大概也是小小型的，然后就是有办的嘛就好了。那今年呢，我们就邀约五六千人，然后在我们的就是会所的预定地呢，在那个地方，然后就大家一起来浴佛。那在浴佛之前呢，在各个社区呢都共修了两次以上哦，这些人，好，就是鼓励他们斋戒，然后还要共修哦。所以在当天我们看到啊，从雨天大家穿着雨衣，然后遇到把雨衣脱掉以后，然后曙光乍现的那种感觉，大家非常非常的感动哦。这一部分呢，我觉得也很助于我们的人间菩萨大招生，因为那一次的体验呢，在屏东区的很多的参与的人呢，都是一个很深刻的感受。其实刚刚师姐你在分享，我就想到真的是润滋苍生哦。我想法水其实真的就是要像这样子哦，它其实是一个极大的力道，但是我们有这么大的力道之余，我们还得要有很持之以恒，愿意去不断的陪伴跟经营。那所以雅芳师姐，那在社区里实际在执行的时候，陪伴这么多心法菩萨成长历程里面哦，那是不是应该也有很多的体会？上人对我们这些弟子其实是非常慈悲的，他从来不会因为个人的家庭背景、学历、年龄来分别我们，然后不断的一直在牵引着我们，引领着我们在这个修正自己、修行自己的这条道路上。那面对来自各个不同阶层，其实每一个人都有他不同的习气，所以常常就是用着上人给我们的那种慈悲的理念来面对这些社区菩萨，然后慢慢的让他自己调整自己的脚步来配合我们，那我们整个团队的动作就会慢慢的一致，然后让他慢慢润滋在上人的法里面，他就自然慢慢会去调整自己。感恩师姐分享。我们都知道在岁末时节其实也是彼此祝福，尤其在每一次在这个岁末时节都是我们心法衣菩萨
受证的时候，那我相信身为带领跟陪伴我们很多心怀菩萨成长的雅芳师姐，你应该有更多的感触，包括对自己的一个期许，或对于我们很多菩萨的一种感动吧。我在想其实有些菩萨每个人的根气都不一样，那当然我们今天要做一个陪伴者，本身自己的法一定要吸收足了，那不然我们度他不成反被度，自己起烦恼那就更糟糕了。 对，就更糟糕了。所以其实在这个部分我们都一直不断自己也要去充实自己，然后在这样的陪伴过程，其实你慢慢看他在改变了。其实这个部分有好几种，有些菩萨他是蛮有智慧，他到我们的团位来，他会觉得说你们的动作太慢了，这个东西应该怎么做一下子就可以做好，怎么这么没有效率的一个团队。可是这个部分我们就慢慢提醒他何谓修行，互相等待，那在慢慢的跟他引领的话，他其实他自己会了解到这一块。是，那了解到这一块其实他自己也就成长了。所以只要他不离开我们的家庭，我们不断的给他机会，那他的必须修正的部分我们就提醒他陪伴他。那在这样的历程里面，你们觉得给自己最大的收获是什么？因为我们自己也是在做修行这样的一个功课。其实我们常常说要回归清净的本性，清净的本性要回归佛性那件事情，其实在以前我并不是那么的清楚哦。然后透过这一年的熏法香，然后透过这样接引的过程当中，看到其实很多师兄师姐也好，或是我们心怀菩萨之间的那个习气哦，常常看到看到自己，看到自己以后，我们有反观自照，再加上这样上人的法这样的熏习，其实很快自己在这一年当中，其实我觉得我入持第二十年了，这一年的成长是最快的。那雅芳师姐呢？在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在陪伴的过程遇到的问题，还有在陪伴以后看到他的成长，其实我们会反观自照，看到自己过往也是这么样一条路走过来。那要走这条路的话，其实我们要透过不断的修行，那这些心怀菩萨到主队来的时候，其实它也是我们的修行法门。是一个像上人要我们做人间菩萨，一个人间菩萨你必须要能够忍，可是你要有慈，要有爱，是还有耐心。在这样的话，可能就能够慢慢借由这样的一个接引陪伴的过程来修正自己，在四无量心慢慢去提升。所以感觉上我们好像是在成就菩萨，但事实上是菩萨也在成就我们自己。对，真的感恩两位师姐的分享，感恩让我法喜充满，感恩感恩。口说好话，心想好意，身行好事，不要小看这些日常生活中的小动作，都可能是影响别人一辈子的蝴蝶效应。屏东地区一人多菩萨，菩萨大招生运动推广得十分成功，几乎有80%的菩萨能够恒持于菩萨道上精进，接引与投入的双方彼此成就，互相成长，把一个人的影响力发挥到了极致，这是美善人间的连锁效应。今天非常感恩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会。